这是金逸林为 LibriVox 点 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德国亚珍，2006年8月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一，第38首诗。关山月。作者：李白。明月出天山。苍茫云海间，长风几万里，吹度玉门关。汉下白登道，胡窥青海湾。由来征战地，不见有人还。戍客望边色，思归多苦颜。高楼当此夜，叹息未应闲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